现在呢，除了民生用电会不会受到影响，大家也很关注的是什么？你说科学园区如果真的给你停电停下去怎么办呢？之前才有这个限水危机，现在怎么又有电力危机了呢？在这边告诉各位观众朋友，所有的科学园区呢，在今天的这一波停电状况，包含是在南科的部分呢，确实是因为第一时间传出这个停电的灾情之后呢，是有一些减压的状况。好，在高雄这边呢，鹿竹园区这边是一度也有受到这个停电的影响，不过在竹科的部分呢是没有影响的，所以呢他们是说整体来说不影响生产。但是啊，什么地方也受到影响了，我们来看到是我们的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今天不是开记者会吗？只要两点一到例行开记者会嘛，记者会开着开着开着，哎，停电了，这现场呢整个一片啊暗蒙蒙的，但是呢，你说完全看不到伸手不见五指吗？没那么严重啦，因为呢，所有这个现场的记者呢，笔电还是有在使用着，亮度还是有的。不过呢，哎，我在想这个搭乘电梯可能就不太好了啦，因为呢，再次的要提醒大家，在停电当下的话呢，哦，最好是不要搭乘电梯的。当然，我们现在所有的这个记者全部都撒出去了，在疫情指挥中心这边呢，疾管署我们是有记者在现场的陈文月来告诉我们这个现场的最新状况究竟是如何。因为疫情变化的非常的快速，所以呢都会开，时间呢大约都是定在下午的3:30左右的这个时候，所以呢我们当然呢也是会持续的为大家来掌握。好，现在呢有网友在问说，哎，停电的这个状况哦，哎，其实因为我们现在人呢就是在台北市政府这边，那么呢就刚刚哦收到停电，一些其他地区停电啊，一些陆陆续续的消息传进来，那台北市政府呢是没有，可以看到这边很亮哈，然后刚刚呢也没有这个停电的状况，不过听说呢中天就是内湖那一带，我们公司的民权东路那一段，很多的店家呢都灯都黑了，就是都已经停电停到那一区了。那么呢，台北市整个灾情的部分呢，也有不少人呢是困在电梯当中，困在电梯当中。那我们带您掌握一下台北市最新灾情哦，因为呢就是发生了这个台电的新达电厂发生了这个异常事故的问题，台北市呢是包括了刚刚不止说到内湖啊，还有中山区，还有中正区、万华等等呢，也都有大规模的停电情形。然后呢，在1919呢，也有受理很多电梯受困的案件，是高达了28件。那目前已经陆陆续续的呢，在帮大家解困当中了。之后有任何相关的问题，还有一些可能灾害事故发生呢，我们也都会随时为大家来掌握。好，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我们的直播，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好，我们刚刚看到的是文月呢，他在台北市政府带给我们的最新消息。那可以看到呢，在很多地方都陆陆续续有停电的状况。在内湖呢，现在中天电视在内湖嘛，那我们现在其实也感受到说，哎，好像这个停电有越来越近的感觉，因为陆陆续续呢，这周边有其他的建筑已经开始陆续出现了停电的状况。那么刚刚呢，帮大家来更新一下最新的数字了，包含在新北市消防局刚刚来的最新数据，这是呢在总共的火警查看就已经有19件，那大家不用太担心，因为大部分火警都是因为发动机呢突然的来启动，导致这浓烟窜出，而不是有直接很危急的很大的火舌啦。那么另外呢，在电梯受困的部分呢，就已经多达了25件，所以这个部分呢，也要提醒大家特别特别的留意，因为主要就是呢，在这样子一个突然的停电状况、跳电状况呢，要告诉大家的是呢，第一时间记得不要去搭乘电梯。我们看到就是连卖场里头哇，都黑一片。刚刚呢还特别黑，现在呢这可能紧急用电，赶快拿出来用了。所以说呢，在面包刚刚旁边可能是面包区啊，不过蔬果区呢，哎，这边还是非常暗的，所以看不出来说，哎，这到底我要买的是什么菜啊？这个现在呢，很多人都已经受到影响了，所以说呢，这第一时间呢，大家可能都会觉得说，哎，因为这个停电真的是非常不方便。不过在这边也要告诉各位啊，有电用真的要珍惜，不管是电，不管是水，因为现在呢，台湾我们还在用着火力发电，而今天出状况的也是一个火力发电厂哦。那么另外呢，还没有一些资讯，刚刚没有稍早没有补充给大家的，包含是在台电的部分呢，哎，很多人都会想说这个台电的部分有没有受到影响，交通状况要告诉各位，除了路上的红绿灯可能有受到影响呢，另外包含在台电的部分，稍早的时候呢告诉大家是在2:57的时候太麻里站，还有呢2:46的时候七堵站，以及3:19的时候二捷站这边呢，确实也是有一些停电的状况，造成的是什么呢？它没有电，
车厢里面没有空调，没有照明设备。另外呢，资讯系统就是说呢，你在站里面有没有？你会看到说，哎，几点几分哪一个列车要进站呢？几点几分是下一班列车？好，这个资讯它是不亮的。那么除了在这些状况之外呢，它的号志是 OK 的，没有问题，在行车也是正常的，所以呢，并不影响行车上的安全，只是呢，搭起来可能没那么舒适，因为里面是没有空调的。那么在桃机的部分有没有受影响呢？一切都是正常的。另外呢，在北捷的部分也没有直接的来受到影响。而稍早的时候呢，行政院长苏贞昌要告诉大家的是呢，政府已经掌握状况了啦，请国人同胞要镇定，不必惊慌。他说呢，由于呢这个电网事故呢，导致了整个高雄新达电厂的部分停机，很多地方有一些停电的状况，目前正在全面的来做紧急修复处理。为了电网的安全，台电呢启动了分区轮流供电的机制，就是稍早告诉大家的，就是包含 C 区、包含 D 区轮完一遍，如果电力还没有恢复正常，那可能还要再轮一遍哦。那么目前供电的部分呢，会陆续来恢复。不过稍早的时候说大概半个小时，到现在可能已经过了好几个半个小时了。总之呢，他们会查明原因之后向各界来报告。那么也请所有的民众呢，不要去相信或者是呢去传递一些坊间的一些没有经过证实的假讯息。好，看来呢，我们苏院长对于假讯息这三个字还是非常非常在意的。而目前呢，要告诉大家的是呢，在台中的最新消息，台中第二轮的停电区域呢，包含的是大肚区的中山路，大家听好了，还有沙田路的一段，还有呢新和路、龙井区的三港路、沙田路、中山路一段、二段、中华路二段，还有呢西南路的乌日区，也要告诉大家，乌日区的中山路、建国北路、还有中华路、光明路、大甲区的部分呢，受到影响的，包含的是中山路、甲后路，还有呢甲东路、乌七区的部分呢，是中华路、港富路、文华路、台湾大道、自强路、海尾路。那么在清水区的部分，要告诉大家的是，位在中山路、中央北路、光华路、海滨路，还有中消路以及高美路、临港路、民族路。另外在沙鹿区的部分，有哪些地方受到影响的呢？包含的是中华路、北市路、台湾大道、中港路以及镇南路。在台中的部分呢，有这些地区受到影响的，在稍早的时候收到的资讯呢，大概是有30,000户受到影响，那么等一下还会再有一 round， 请持续锁定中天新闻带给您的最新资讯了。那么另外在新北市的部分呢，要告诉大家，是因为陆陆续续跳电嘛，那么截至目前我们收到的最新资讯是，新北市的消防局统计到3:48之前呢，总共受理的是18件的火警查看。刚刚告诉大家这个新的数据呢，已经是升到了19件了，包含有哪些地方呢？芦洲区、树林区、五股区、中和区、新庄区、三峡区、汐止、新店、莺歌、板桥、土城的陆陆续续呢，都是有一些停电或者是呢一些火警查看的案件。好，刚刚讲到的区域是所有新北市有出状况的地区。那么但是这些状况呢，有些是发电机冒烟，所以呢消防人员必须要赶快到现场查看。而包含的当中，其中有一些呢是电梯受困的情况，电梯受困总计有25件。不过好在呢是都没有人受伤受困的，也都是及时的把他们给救援出来了。所以消防局再次的提醒大家，也是我刚刚在特报说一再的叮咛的，所有你的电器类可以拔掉插头呢，你先把它拔起来，以免呢你这个电突然呢恢复供应的时候呢，可能会突然有一些走火的状况，所以呢保障安全一定要特别注意。